妈。哎、欸。哦，我咧传哦，普陀要拜拜物件啦。哎，最近哦，陆云霞的生意无介好，那无少拜一个求一个哦。哎，我今日恁爸的公司哦，会真正乖起来。辛苦啊！我若是今日辛苦吼，就袂嫁予恁爸爸。啊，不是等我回来，唔如紧去休困，搁超工落安怎？要超工到开工的。无啦，我都有一件代志想要跟你参详啦。哦，啥代志？慧君跟你讲，今仔日伫咧厝的伊和我念，我跟你讲，伊是有够憨的呢。我刚刚叫伊来留一下涂骹，结果呢，去甲花杆那里拍破，啊，碎皮安尼伫咧涂骹，囥在遐讲哦，要让你转来清啦。妈，我是想哦，慧君即马有心嘛，是不是叫伊卖做伤济工课？就是因为伊有心，我唔再叫伊吼留一下涂骹就好。啊，亲像普陀要用的物件，拢嘛是我去传的啊。我走几下所在吼，才传到这呢。辛苦，不是啦。啊，慧君即马都有心嘛。啊，厝内边工课卖叫伊做，让伊好好安胎就好。好啊。无啊，恁阿婆即马是安怎？敢当作免费乌巴送？我一入门就伫遐收买呢。我无甲话讲啊，你歹听，是想讲吼，要让伊有一个进步的空间。我知影啦，你对慧君就好诶，因为我即摆慧君伊就是有心嘛，可能。啊，有心是安怎啦？我伫有你甲文琪的时阵哦，厝内底嘛是真侪代志啊，公司嘛是代志一大堆啊，讲啥物欠一个导游啦。诶，我迄个时阵伫边境咧，孙梅啊，敢会讲发处罚就处罚？啊，慧君哦，伊就是想恨爸爸听信啦，想好命才安尼。妈，我知影你以前哦，真正就辛苦，要么即马时代无同啊嘛，吼、哦。对，时代无同啊，所以即马是安怎？大家爱守好新妇。你讲伊有心，厝内底代志无法度做，好啊。安尼是毋是以后吼，我饭菜煮好了，都爱捧入去房间给恁食？啊，恁的衫裤我爱替恁洗，替恁披。我唔是这个意思啦，就是慧君即马打包你咧。大家要做伙中秋节磨合期啊！什么连磨合期？我讲连试用期嘞！伊即摆已经是千金大小姐，是咱高家的新妇呢。恁若是搁继续安尼哦，唔拿你以后的日子歹过，咱全家伙的日子会出歹过，你知无？哦，我知影。要么讲我大家新妇，大家要生活做伙，就是互相包容，啊，小体谅一下都无代志啊。爱我娘伊哦，即摆是伊是新妇啊，我新妇啊。哦，文荣啊！你莫这么醒目好不好？妈妈真无简单，才给恁强养大汉的。这嘛是我娶新妇呢，啊，我这个大家做卫生，说不定老早干。拢我唔对，哦，我唔对，妈，你当初我啥物都无讲。你辛苦，较早休困，我忝啊，我先来休困，哦。去进香啦！啊，你家己坐咧安尼，才无闲，敢袂用啊？无问题啦，啊，即摆拢一挂固定人客，做会起啦。哦。阿妈，阿爸，晓晓，啊，关关困啦，晓。困啦。哦哦哦。关关哦，有个差工伊无爽快。无啦，伊就勇敢诶。爸。啊、有一件代志吼，我想要甲你参详一下。好、哦，什么代志啊？就是吼，阮想要吼摆一个小小的摊啊吼，啊做生意。啊啊！要摆摊做生意？是啊，摆个小吃摊吼，免偌济本钱啊。啊！恁哦，恁是讲摆摊做生意，啊，迄无恁想遐简单啦。你个想法？即摆吼，世界的人足多啊，大家拢嘛要想好去摆路边摊。啊，你无看，啊有啥物鸡排啦、猪排、卤肉，足济项的无？也毋过吼，做无几个月拢收收起来，生意无好做啦。嗯，对啦，恁阿妈讲的嘛是有理咧。我看恁咯也是去找一下头路来吃吼，安尼较实在啦。爸，这点我有想过啊啦。啊，不过就参像阿妈讲的啊，
即马外口头路才歹找，搁再讲啊，冠军以后就要做化疗，啊，阮两个就要常常去陪伊照顾伊。假使若是去外口找头路，啊，头家嘛无一定会当让阮安尼常常请假。哦，照我安尼讲吼，我那是有道理啊。你甲想看讲，以前啊吼，你先啊遐食头路。你若讲话请假，家己的人请假，你话了了啊啦。哦，啊，若比如讲去别人遐请假，你若要定来讲请假，嘛是真歹势，敢毋是？哦，麻烦真啊啦，都是你啦。你做代志拢未定性，你若办唔到你烦恼。阿妈，即个你放心啦，为了冠军哦，我看他艰苦，我最起去加咧吼，嘛坚持落去。嗯，真是哦。嗯，啊，那你是想要做啥？阿妈，阮想要买台湾小吃。台湾小吃？这台湾小吃吼，爸爸酱呢？啊，你是想要买啥物啊？哦，要买啥物哦？我那边想到啦，啊，唔只想讲甲爸参详一个七爸吼，互阮一寡意见啦。哦。明哥啦。啊，你的手艺都遐尼好吼！啊，他即摆这两个少年呢，都有心要做。我看吼，你着甲斗想看卖啊，看做啥较好。你甲教教你啊。熊阿母啊，做这食真忝啦，自透早落来无闲到暗啊，无像咧开个客运车爱休困就甲休困呢。阿爸，这是摆一个答案尔。嗯，啊，做，甲伊讲这做油汤，你看恁妈迄双手啊。啊，自透早到暗拢咧擘水啦，啊擘到吼啊，滴着迄风湿啦，啊小可变天尔就牙起来疼啦。啊，过来讲啊，鸟话吼，伊有带着迄富贵手啦，手顶啊去迄餐厅共洗碗啦，洗到手拢变白去。哇，恁无适合做这道的啦。爸，我挂手拢就好啊。爸，我知影进前哦，我心肝伤大啦，做生意了钱，让你干妈哦真烦恼。啊！不过我这届为了冠军啦，我也小小啊做，嘛一定哦，真骨力，甲爸也是啦，坚持到底啦。都甲你讲做这道真忝哩。爸，我知影做油汤吼真忝啦，啊！不过我甲小华已经无路啊，若无做油汤，真正唔知道要去对趁钱替冠军立医药费啊。哦，都甲讲做这油汤哦，唔是恁所想的遐尼啊好赚啦。啊，啊，都有汤谈，有汤食。那无谈，就做去食。啊，那伊两阿仔某都咧甘心哦，打拼要落去做。你还知影哦？我心都日日健在，打拼做落去无问题。嗯，对啦，爸，我会足认真甲你学啊。拜托啦，你一定要教我啦。嗯，好啦。好啦好啦，唔好我歹听话哦，讲大声哦。啊，要学哦，都要学出师，啊，唔通啊做啊半人师啊，就要出去摆摊赚钱呢。爸爸，你放心啦，我是等你顶头认真哦，再去摆摊，绝对袂吃你阿公仔的面子啦。对对对对，安尼真好真好真好，恁哦较怕病呢。那把手艺要甲学落来，安尼阿爸就有人通传啊你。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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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哈袂歹哦，因阿仔某文静、娇花，用因阿仔某名做文华小吃，啊，真好真好真好，阿仔某吼甘心，嘿，互相支援，一定赚钱的啦。对啦对，哦，多谢阿妈开金卡，哎，阿妈都安尼讲啊，我马上吼信心百倍，加油，加油，好好。安尼讲定哦，
今年你啊所有的楼层文单我全包啊，我随时会派人落去甲你指接，到时就麻烦你啊。好，谢谢啊、喔。海哥，坐啦，老水啊，拄则甲顾龙在提起你。哎，你妈拜托海哥，你拄啊出伊名咧，无我给你收忝啦，有什么代志你交我来做好啊。无问题啦，拄则我是咧甲庆文来顾龙联络。我了解啦，你负责敲电话，我负责去山地甲回收倒转来。巧。我就是安尼想的，不过话讲到转来，文单是要哪选哦？我唔捌的，唔捌就好啊，我教你。好啊，来，来，咱免提纸笔来记啊。免啦，即卖手机也足方便的，你哪讲我哪写的记到啊？随时都能通啊着。哦，来，你讲。开始啊、哦，这文单是我一种，也唔过文单较细粒。头较尖，而且水分较侪，皮嘛较薄，啊提咧手哦，感觉真劲道，因为伊重量拢伫下面。所以海哥，你的意思是讲，若要选，爱选皮较薄的，啊磨起来了较劲道迄种的。迄是上基本的啦，老水啊，你去山地景的时阵，你要注意。上高级的文旦，伊的重量差不多伫咧11到14磅中间，伊甜度一定爱伫咧11度以上。若无这个标准，你就卖买。啊，爱偌大粒的啊？是愈细粒愈值，尤其是30年老长的文旦，每年拢抽到欠货。哎，即卖中秋要到啊，文旦嘛开始要出来，恁哦。皮比较硬的，哦，去山地把所有老十个文旦哦，拢甲包起来。这文旦市场一年赚一摆尔，若无赚着，我是会追心肝的。当然，你主力放心啦，我会把所有老十个文旦吼，拢总包回来啦。对啦，甲分套动啦。真好，一日拢袂用我走，哦。你即个要钱文旦量袂少呢。是啊，这摆文旦唔呐是要学皮较松，搁爱卖好大卖场。啊，不过拄则你已经讲过啊，老长文旦即个量唔是讲真多啊。所以爱提早去山地抢货。我知。这几年我无伫咧，看嘴，甲规个市场拢捧起，企业股东去控制价钱。今年我回来，我无可能让伊继续安尼长久。嗯，文旦市场是海国当初江湖了的头一个战场，一定要拍到足水的。无唔对，我绝对袂用输我跨出。山鸟拄放出来尔，我就输予伊啊，安尼敢毋是真无面子？所以。恁无论用什么办法，今年文旦市场啊，一定要抢着，哦。啊，是要安怎做啊？较成功的啦，哎，我跟你讲。你上了解看嘴啊？你感觉也出什么波啊？老水啊，这韭菜市场下当出澳波，实在是太济啊。我稍等下慢慢跟你讲啦。哇，好，来了都好，来坐坐坐。老水，给你介绍一下，阿不得，你好，文良。文良，阿不得是我非常信任的一个人，伊对文旦非常的内行，我专工叫伊来协助你。若有啥物问题，做你问伊。真麻烦你了，对。唔通跟你讲啦。大个代志哦，我绝对会尽心尽力的。我即马甲你介绍一个吼，是老师退休的，爱是教数学的，读较足好个哦。唔是这个，唔是这个哦，阿无，阿无，阿无这个。
这个哦，体格外水的呢，咱哦跳国标舞的，哦，水蛇腰，你知无？这个呀、啊？嘛不是这个，嘛不是迄、那个，嘛不是这个哦。啊无，规本哦在家己拣啊，看你改倒一个嘛。不，这个才是我梦中所爱的人。我想明仔走来吃。碰碰，你就是我要找迄个人啦。哈？你是谁？我你翁啦。你阮翁？哎，我冇惊，冇惊。嘿，奇怪，啊，我哪去梦到这个梦啊？啊，迄查甫讲的是阮翁。嗯，爱、啊、是什么人啊？哎，那啥，我刚才在嘴巴看过呢。哼，到底是多少查甫啊，家己走入来我的梦中啊？我还是我家己在胡白想。我真正有够无聊的。妈，你也别困。我在等你。哦。啊，我只是去个店面休息尔，有啥物好等的？啊，你拄则伫咧创啥？嗯。那看起来面凹嘟嘟。啊，无啦，我拄则体碰伊啊，都叫名气，啊，做一个足奇怪梦。是啥物梦？看起来就生气的呢。哼，我老玉婷知影讲哦，我去梦到一个查甫，讲伊是阮翁，啊，唔着去互家己的查某囝笑死。我看哦，我也是卖讲好啊。安怎啊？到底是梦到啥？妈妈去梦到我打的狗屎啦。啊，那就代表会有好事发生啊！我看迄解梦网站拢写得下来。我才读册人，这没有科学根据的物件，你也别相信了，太无聊嘞。好了，我得休息了啊、哦！你早点休息哦。妈，晚安。晚安。你鬼鬼祟祟徛遐创啥？我是带来咱过期的情分，才特别来给你提醒。为着你的安全，我可劝上好是离开山岭的身躯边，另外去找条路，莫搁替迄个山岭做代志。这句话我送给你，文良，我无咧甲你讲耍笑的。跨出甲山鸟死对头，为了对付山鸟，伊会做出什么代志？我真正是唔敢想。你明知影跨出是个真恐怖的人，谁知你要伫个身躯边畏畏生缩，欺负野农民？我今日来是要甲你讲，你应该关心的是你家己，唔是我。你免甲话讲才真好听。你若真正关心我，明日表来的时阵，就袂叫你的兄弟为阿表甲喊话，搁关在仓库内面。我早就甲你警告过啊，啊你就唔听，啊你敢知影？迄天若不是我甲虎手甲欧润动的，你早就无命。阿勇，过去咱算甲团的时阵，你是内面上讲义气的人，谁知今仔日变甲安尼啊？你若继续对伫个山鸟的身躯边，就算讲你袂去找麻烦，麻烦嘛来找你。你一直叫我离开海国，哪里你咧？你到底发觉身躯边理由是啥？我今日来不是来找你冤家，我是带来咱过去的兄弟情，才来给你提起的。有你把我关在仓库里面那天，我跟你都不是兄弟啊。
好，说啥屁？要听唔听随在你。你若唔听，明天若出什么代志，你就莫我问我，无来甲你警告。哎呦！不用，阿勇来找你送啥？你来叫我离开海口啊？哎呦，我那无唔对啦，你真正无需要为了求婚头路吼，替家己的性命供上场。我打算去海口那边做工课进前，我有考虑真多啊。你可能唔知啊，社会是在做现实的，人是用什么眼光来把阮看待啊？咱袂去想讲，是安怎你去用拐？咱敢若知影，你是去用拐出来？这我知啦，也毋过工课咱搁找啊。我当然明知影搁找啊，对毋？我找即卖情形，你嘛知影，我哪可能无去找啦？即几年阮爸妈真辛苦，真无简单，才给所有的债务拢还掉啊。啊，即卖对关阮的代志啊，需要一笔医药费。阮哥啊，阮叔啊，即卖无做工课啊，我当然想办法去趁钱啊，对毋？若无到时阵，所有问题阮留伫阮爸妈身上啊。你想看卖，阮爸妈有离婚啊嘞？我当然不忍心看恁两个老的有阮死者咧烦恼啊，对毋？这我了解啦。不过你若继续替山鸟做代志，啊万一真正拄到麻烦，恁爸妈毋是搁较烦恼？我真正无法度顾虑到遐尼济啊！啊，你敢知影？即阵仔在伫海口身躯边，伊真正是一个做正派的生意人啊！伊毋若照顾我。嘛，照顾所有农民啊！你想看卖，伊若无遮尼用心甲我牵绳，我即马可能阁是一个失职的无业游民。伊就安尼对待我，我无理由无甲斗相共啊，对唔？好啦好啦，也毋过你千万毋通为着甲斗相共，就袂记家己安全咯。我相信阿勇也袂无代无志，特别来叫你离开山鸟啦。我知啦。马姐，那你今晚你想啥？啊，进前海哥叫我去山地甲文旦收倒转来，伊就甲我讲啊，文旦市场哦，一年赚一届尔，我相信跨水一边，来做去抢的。莫怪阿勇安尼鬼鬼祟祟。一定知影看嘴会有啥动作，无唔对啊，一定是安尼。你三弟时阵有打电话啊，我会请当地学长哦替到注意一下，若啥物代志哦，伊当来斗相共。多谢你，三伯啊，家己兄弟说啥物多谢啦。奇怪啊，阿姐哪会袂来啊？阿姐，阿着欠动静啊。伊即卖伫阮家上班呐，阿姐伫遐上班呐，啊是啊，阿庆同志啊，甲病院的迄个清洁公司合约结束了，我马上请伊来遮上班呐。啊，小平阿姐好无？拢袂歹啊，我听阿姐讲哦，小平规工啊要甲迄蔡医师去斗佚佗呢。嗯，啊你听我这呾无啥物反应啊？无啥物反应啥？小平一定是为了想骗我，才会选择暂时离开的。卖他妈摇啦！你当去问伊啊！我无啥物可以逼到这么硬啊。不过我听玉婷讲哦，迄蔡医师真介意小平哦。你和小平甲蔡医师去因家佚佗，你袂烦恼？最近公司要推出新的产品，美流那边都要请两位副总给费心吗？尤其是中元节要到啊，到时阵一定就无用的。恁两个一定要好好请个会员，还佫有业绩。无问题啦，卖讲是中元节啦，啊以前唔管甚物大日子，拢嘛真无用。我知影要安怎应付啦。我嘛会特别注意，佮罗副总这边好好配合。还是。来来来，请业务报告。
君啊，是安怎啦？那天接电话是谁惹你生气啊？哈，好搞笑，文扬，哎呀，侬不爱接我的电话。哎，好啦好啦，伊不爱接你的电话吼，一定是咧无闲啦。啊，伊毋是单单星座副总尔尔，应该有真侪业务爱处理啊。啊，你哦爱少体谅伊一下，你嘛真希望伊在公司有好的表现，敢毋是咧？啊！不过我要去做产检，伊当然嘛要陪在我的身躯边，而且我早就甲伊讲好啊，伊当然不要去。哎呦，阿姨无接电话就表示讲哦，应该是伫处理真重要的代志啦。啊，无呢，妈陪你来去啊。好，无爱了，我就是阿姨陪我去。这么重要的代志，伊哪会当无陪在我甲宝宝的身躯边啊？啊，万一那产检哪有什么问题，伊嘛会当了解，会当当场处理嘛。啊，好好好好好，卖去卖去吼，阿婆等你再卡啦哈。啊，袂啊，产检时间又要袂赴啊，我要起码来卡电话，我要卡到伊才为止。啊，好紧张啊！我的电话是慧君卡的，是啊。啊，伊连小刷卡二十通来，一定是有真要紧的代志哦。伊下晡爱去做产检，我有答应要陪伊做伙去。可能是我到即马未转去食面，伊才会着急，一直打电话给我。慧君即马有心，已经需要你，你着请假专心陪伊嘛。等甲伊囡仔生完，啊，你若想要上班，再过来讲。啊，若无两边拢想要顾，真有可能两边拢顾袂好。多谢总经理的关心，也毋过当时你要出国进前，有特别吩咐，爱我斗三工处理公司的业务，我是一定爱完成当处长交代予我的任务的。其实这工课，甲照顾慧君，这是两回事啊。啊，慧君是囡仔，啊，唔免哦，我养你四小时，安尼陪伫个伊身躯边嘛。啊！若真正无需要，那一直打电话要找伊啊。啊，伊是需要文扬陪去产检啊。啊，这只是一两点钟的代志，无你着让文扬请假三点钟，应该会用的吼。做翁婿陪太太去做产检，这本来就是应该啊。伊若要请假，当然嘛用的。啊，不过我是要给你建议啦，家庭甲事业，你都要选一项专心去做，安尼对你比较较好。多谢总经理，我会把公司的工作做好，也会好好照顾慧君。若无其他的代志，我先来去。春，我感觉你那像对文扬最严格的呢。啊，自从伊来到咱厝以后，我看你那事事下下拢针对伊。这唔知的人哦，佮廖尊讲，伊是毋是以前做过甚物对不起你的代志？啊，你刁敢要找伊麻烦啊？我唔是针对伊，我是针对代志。啊，就算安尼，这伊嘛是慧君娘婿啊，我算起嘛是咱家己人啊。那真正是家己人，都更加需要做一个好模范，予其他的员工看，安尼才袂去用困难话啊，敢是？我爱和我插公司的代志，你愈是安尼，我就愈爱做给你看。我一定爱在慧君因爸面头前争一口气。请你来，副总诶，副经理，有啥物代志？副总诶，是安尼啦，我熟悉一间食品工厂的头家，因最近进一批泡面，原本是要外销中东地区。啊，毋过卡到法规上的一挂问题，对方临时抽单，货无法度出去。伊问咱敢有想要进去批货？若有买，对方想要拍三折，
了治未难，啊，不过唯一的条件就是爱付现金。偌济岁？偌济钱？47的货柜，一柜现金500万。现金500万？500万就买会到，这会使讲买袂到的价钱。介绍开啊，啊，敢会是这批泡面有啥问题啊？是没问题啦，因为这厂商之前有跟咱合作过啊，信用无问题。而且吼，中元节买泡面的人拜拜足多，咱唔免惊白白出去。这对公司来讲是真大的利润哦。我会先甲赖副总参详一下。看完之后再跟你讲。好啦，是讲爱赶紧哦，因为我知影过来的厂商也想要进入这批货，到时去用抢去，就拍算啊。我知道。安尼，副总，我先处理。那真正照邱经理讲的，这批泡面会用赚3倍，嘛都是会用替公司增加1500万的业绩。那成功，我就一战成名。到时阵，连周美纯拢会对我甘拜下风，我伫老家的地位嘛会用提升。这确实是一个让我立功的好机会。请你来。你刚会不会去医社产检哦？阿姨，你来了拄好。我有一件代志想跟你参详的。什么代志啊？啊，那是真正会念买着一批泡面，你确实是伫讲的。我即马就来遐美顺讲哈。哎，阿姨。啊。我是咧想这件代志，敢袂当想卖互总经理知影？想怎啊？你嘛知影，总经理对我有较严格啦。我是惊讲，即摆甲请示，伊若知影是我的提案，真有可能因为我的关系，伊会不赞成。嗯，你安尼讲嘛是有理呢。卖讲是你啦，啊，大概哦，我若是对公司有啥物建议哦，啊，一上个以后就叫伊拍枪啊，你啥物代志拢嘛免做啊。这笔生意公司若做会成，对公司绝对是一件好代志。对咱两个来讲，是表现给董事长看，证明咱的能力，一个上好的机会。那因为总经理的关系，这条钱公司无赚着，安尼太过拍算啊。你讲了无唔对，这么多年来，我拢去予张美春压落底，这届真无简单，有一个出头的机会，我当然歹好好把握吧。要么对方要求500万现金，500万讲侪无侪，讲少嘛袂少。即卖问题就是，咱要安怎付一笔钱给厂商？你放心啦，咱即卖公司的债务哦是我伫管的呢，要当着公司的钱哦，我有办法，这你免烦恼啦。阿姨，你真来支持我，我真正唔知要来该说多少。哎，我唔是讲过啊。咱是家己人啊！这届啊，你只要好好表现，当处长看，让伊哦对你刮目相看，以后伊就会较器重你，会甲你变成哦伊的得力助手。多谢阿姨，我会比以前更加认真做，我绝对不让你失望。头家娘，老早。哦，老早，麻烦了，我一杯黑咖啡。哎，啊，你平常时啊，拢饮拿铁的人啊，是安那？常困无？该饮无咖啡？可能是哦，脑神经衰弱是安怎？困无好势，搁搞眠梦。啊，可以困一挂啦，啊，点我来过头。我无法度啦，我若起床，就无法度搁再困啊。我昨暝眠梦，迄个阮翁到底是啥人啊？
来，一杯乌咖啡哦，本来是我要啉的啦。来，先给你享用一下。谢谢。啊，你哪会穿这件衫？啊，无我出门敢会当穿白鞋啊？我出门穿这件衫，是安怎样？爸爸，我昨暝暝梦到，就是这件衫无唔对啊！敢讲我梦到迄个阮翁，就是庆东。婆婆，虽然你不是真重，但我这岁数我也袂甘的咧。你，我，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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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是咧创啥啦？我感觉无闲。好，行好。哎呦，阿孙啊，阿你哪会来？你哪会使跟我相亲的对象安尼偷来暗去，这么职业道德的呢？啊，无啦，阿孙啊，你误会啦。庆龙这么来店面跟我斗三工啦。这招你上熬啦！加油，你来这做你的员工，想要近水楼台先得月对不？哎呦，你真正误会了，讲话倒去啦！我跟庆东是普通朋友啦。恁两个头拄啊，咱家呢叫做普通朋友哦。老实讲，恁两个是毋是斗作伙啊？无啦，阿顺啊，你安愈讲愈离谱吼！啊，碰碰啊，伊是好心，爱请我来这哦，是该。该做事，我来才吃头路的啦。原来恁两个做个偷偷啊，到做伙啊！啊，阿顺啊，你嘛莫安尼哦，啊，人庆东对你都无意思，你这点你也接受啦。这种代志，那就爱该解释，我解也无安怎啊？你是？哎，讲安尼，我当然爱解释，这关系到我的清白呢。无啦，阿顺啊，啊，其实哦。我嘛无拍算讲要交女什么女朋友啦，啊，正经哦，正经是婆婆安排咱两个相亲，只算讲是一个误会啦。啊，敢讲我条件真正遮歹哦？我唔是这个意思，应该是安尼讲，是讲啊，我一个人惯习啊，我嘛无需要什么老伴来陪伴我啦。我的人生过程当中，我即马上希望的就是讲，阮查某囝会当找一个好的归宿，啊，会当嫁一个好翁，哎呀，我一个人哦，就安尼生活较轻松自在啦，啊。你点真正无想要跟我交往的哦？那我就介意你呢。不是啦，都我都有病，我惊我无多照顾你啦。你看。好啦，啊你拢安尼讲啊，你也无要紧我，你以后一定后悔。胖胖，你有听的吼？人伊哦，无想要交女朋友啦，你哦嘛免少想啦，哼。歹势哈。公道，安尼啦，小查某写到袂春车，你看到影就生一个囝。我是金牌媒人婆嘞。我做的是良心事业，我在做口碑呢。啥物我咧甲伊抢男朋友，我咧要笑死人啊！好啦，抢代志你听着，甲伊遐计较，你遐生气。是安怎啦？我今仔穿的这件衫是真奇怪呢啊！咱两个应该。无啦，没啦，当然嘛无，你阿妈咧看到乌鸦就开枪，吼，你真正叫阿孙阿杜家讲遐话去影响着哟，咱两个实在几年啊，要安怎，早就安怎啦，可能，哦，是是是，庆东那有可能是阮翁啦，莫讲算笑啊。老林呢？你拜托谢林呢？你把你前的老三文旦全部拢赔给我。三娘，我跟你讲啦，最多钱是我得着。这是阮今年买到的头一杯老三文旦啊，皮薄、肉油、甜，啊水分够有够啊，看得出来您真正真用心在种这文旦。是啊，好你刚才恁来讲的，啊若无我规区的文旦哦，去予看出来，安尼家己甲假假，
我今年的薪水拢乌有去啊。老林的，有我伫咧，我无可能继续和跨水安尼学袂化解。有安尼啦，以后你成个老张分担，我全包好无？你是讲真来讲假？当然是真的啦，林上。海国拍算要把所有分担收起来了，赔又赔我伤。唔那是安尼，股票大卖场。是哦。无唔对啦，啊，敢会当拜托一件代志？你打电话给你附近较熟的股农，甲因讲，因种的上高级的分担，全部拢赔给我好。全部。对。有我这，我总冒。啊，计钱嘞？计少你放心，我绝对只工程计少行。安尼，好好，啊，无我随来打电话给伊。老谢啊。我这老朋友种的文旦，上高级。你讲啥？山鸟把所有的文旦拢包去啊？是啦。你是安怎办代志的啊？即摆水界遐文旦拢给我抢倒来。当然。阿伦，你给我听清楚哦，我已经印人一批文旦啦。你若要把遐文旦拢给我抢倒来。到时阵哦，我会赔人一大笔钱哦，所以不论无论用什么办法，一定要把遐问题拢给我抢上来，有听得无？听得。啊，若无抢上哦，你嘛要倒来啊！想袂到山鸟的脚手也是比我搁较紧。好，若要比，咱就来比。看是你这只龟二十年的山鸟厉害，还是我跨嘴三郎的手大较雄？来，马年来。听讲动安车会动安怎？你知咧做危险的哦？知影危险，就紧把车顶的文旦拢拨落来。无可能，无可能！你这个白目狗啊，真正不知死活呢！回事啦，小大姐，安怎？收清楚了。有一句讲得真好啊。好汉不吃眼前亏。好啊，这个就听恁的。所有文旦做恁搬啊。你当安尼想，安尼是上好啦。白目狗，讲你白目哦，搁无遐尼啊白目嘛。阿勇啊，行，咱来看下。喂，恁即摆会当过来再会啊？阮是伫咧。那空的啊？空的。坑呢？坑呢？拢是坑呢！老公，顾不良，稳当嘞！你唔免讲病啊啦，就是无你甲做些病安药嘛无效啦。这都是老张的啊，品质上好的。三两大，去汇款，你点看卖啊？免啦啦。你唔免咧搞记啦，阮早都摇着啦，看出一定赛种后步的。我车顶的文旦，海哥早都用另外一台车给赛走啊。用这种声东击西的对付你，真正真有效的。高文亮，无知我搁代笔走去甲你警告，啊！你煞安尼同款，要甲阮党来作对。多谢你先特别甲我提醒，安尼我才会当事先防备。
等于甲恁看嘴讲，卖老准备用这种傲步，就抢伊条文旦。讲，文旦到底运去倒位？恁想要知影，我托恁知无要紧啊。这个时间啊，已经到客飞平了。你讲啥？靠！嗨，这个文旦搁无抢到，当下真歹交代啊啦。头家，迄五桌工作台啊，偌侪钱？挂冰箱的是25000啦，啊无挂冰箱的是12000啦。哦，这贵哦。啊，这价钱拢差不多啦。啊，你若是不相信哦，你也可以去北京的问看卖啊。哦，哎，我买桌啊、椅啊、碗盘一挂里里扣扣的，好稳算一下哈。好啦，啊，恁就打算，我现在无闲啊，有代志哦再找我。好，多谢。不是干遐个物件呢，啊，搁有放小菜的橱啊，啊，咸麦面，啊，搁这煮面机啊。一个买这阵哦，就要开15000啊，啊，搁有碗碟刀啊椅啊，还袂加入去呢。啊，拢搁啊进材料啦，油漆啦、水电啦、驾驶，我搞归去啦。那当拢买着过会好啊啦，咱是卖手艺呢。啊，物件好食，人家敢有管你用的物件是中国还是全新的？那是有适合无？买中国地用的啊。啊，不过冰箱爱买新的哦，安尼较省电啦。啊！搁有租金也袂算呢，哎呀，我搁算看卖哦，可能我拄只算唔着。卖算啊啦，就算讲你算一百遍哦，钱嘛袂计出来啦，行啦。哎，文静，文静，哎，文静，文静，行啦。顾文静，但是参详到一半，你奈外头就走啊？有啥物好参详的啦？咱走几早起的？到即马，阿买袂着，咱想要买物件，敢讲你听袂出来？唔是因卖收贵，是咱根本就买袂起。破风追价，唔知家己几斤重。人破风讲哦，我要开摊卖小吃，卖一个外国啦。你想要做要安尼讲你家己啦？我讲讲唔对，一个大某囝，连家己某囝也饲袂起，真热天气，为着省那几万块啦。和你大来官说了官，对我四间走总，我真正有够无路用的。饲鸡嘛，不是你一个人的责任吗？当爹讲啊，翁阿母只要共心，所有的难关就会当过。即马算算哦，是较紧啦，啊，不过头过身就过。你想看卖，咱若是把生意做起来，就会当开始赚钱啊。别遐了钱呢，我干外加遐钱哦，摕去付管过医药费啊，减轻伊的病痛。若是用钱，会当把冠军的健康买回来，更加实情我嘛甘愿啊。要唔过医生嘛有讲啊，迄标靶治疗嘛无一定有效，咱钱一离开，若是无想办法加趁寡，等到无钱拿医药费，啊冠军是要安怎？怪我，拢怪我，拢怪我。哎呦，好啦，你莫安尼啦。是的，啊，这摆要安怎啦？既然决定要摆摊，就莫想遐济，除非你无信心。啊，不过咱即摆手头无偌济钱啊，就算讲哦，所有设备拢用中国的，迄钱也是无够啊。我知影你在想啥啦，你莫想遐啦，咱袂用搁予厝内人添麻烦啊。爸妈这两年赚的钱哦，都给咱摕去海啸啊！啊，文良，伊嘛摕袂少钱，给咱斗烧天啊！咱实在无道理哦，搁甲厝内人开嘴啊！我有办法啦！你莫问我啦，我无希望你为着我哦去甲世界借钱，安尼让我感觉哦，我真正无路用。哎呀，我袂去甲人借钱啊！行啦，咱先去问看卖。看一下中国的设备，爱有值钱啊！行。
走吧。你敢是想要用你位后头厝扎来的车嫁妆，摕去当现金哦？嗯，公哥啦，冠军破冰山用钱的时阵，我心肝就乱的，我袂记讲我阁有遮救命钱。今麦哦，我想讲。要把这些金破链、金手指、金手环，来去当店当当的。啊，我有算过后，今麦黄金介绍袂歹。无用的啦，这是你的嫁妆呢。你后头出心意，你要提迄钱给我做生意，绝对袂。就是因为安尼，我才会想讲，把我的嫁妆提去当店当当的，不是提去金马店。啊，放伫当店。那会当换一罐现金转来，等咱若是趁钱啊，就会当把嫁妆摕转来，安尼是安怎袂用的？当初你嫁我的时阵，我就答应爸爸妈妈会好好照顾你一世人。即马你要把嫁妆摕去当现金来给我做生意，这种见笑台我做袂出来。我若真正用你的钱，以后我就无迄个面了，搁去恁阿头厝。给恁遐的亲戚朋友，我无讲，啥人会知影啦？袂用的啦，就算讲无人知影，我嘛无用对不起家己的良心啦。收起来，紧收起来啦。不知，嫁妆，嫁妆真的是新娘阿美丽，还佮后头找面子。啊，嫁了后是要装啥？就美丽转头问，世间上水的嫁妆。咱们嫁出去了后，父母就无法度照顾，所以就希望嫁妆会当留在查某囝身躯边，就当作是因在我身躯边照顾同款。虽然哦，即马提出去我嘛唔甘，也唔过，我相信对阮爸爸妈妈来讲。最重要的不是金手指、金花链，伊希望只要我幸福，我的翁婿、我的囝幸福。我相信哦，阮爸爸妈妈也绝对袂唔甘啦。我唔会用你嫁妆啦。文志，阿婆之间，佮要分你甲我？唔过这，咱嘛唔是用这些钱乌白乱开。咱即马是用这些钱投资做生意呢，就参像咱姊妹啊，下当有足济足济钱啊，囝，互一家人过好日子。啊，我知影我讲袂赢你啦，不过查甫人用查甫人嫁妆，迄真无面子的啦。照顾某囝，迄查甫人的责任，我袂用糟蹋你的嫁妆吼。哎，阿姊。饲鸡是查甫人的责任，哪呢查某人的责任呢？生囝他总就唔得啊！哎，甲迄无关系啦。是安怎无关系？我做一个家后，我无尽着责任；我做新妇嘛无尽着责任。我无法度生囝传后事，你嘛无伫外口胡白乱来。阿妈、爸妈嘛无怪我，佮替我照顾冠军。即摆你需要，咱有需要。你若是无接受我的心意，我会亏欠你一世人。迄是两回事嘛？这就是一回事。文静，你要给我的嫁妆，佮我对国家的亏欠，拢扎袂去棺材底哦。这讲啥啦？我对不起你，这。敢讲我无法度生囝传后事，嘛爱甲你回失的哦。好啦，你手会疼袂？我看卖啊。袂啦。文静，我甲冠军，搁爱靠你一双手，
但哦，袂用阁予冠军吃苦啊，袂用予阿妈、爸妈烦恼。咱一定要成功，你袂予甲大家失望对无？放心啦，我绝对哦，袂予大家失望，我保证啦。这届啊，咱袂阁失败，不是？是这届哦，咱绝对袂失败。对，绝对袂失败。玉婷，打烊了吧？你下班啊？嗯。阿妈困了哦。嗯，拢几点啊？当然嘛困。水。等下，你看我早上要回来。哇，回姨家。你哪知我巴肚枵啊？你来看，咱娘妹哦，默契哦，足好个。我拢知你巴肚枵啊。嗯。哇，好幸福哦。这年华够回去天堂吃，哎呀，小确幸对吧？对。呀。是安怎？哪里偷多少贵啊？无啦，食到这哦，我都想到妈。想到妈什么代志啊？伊遐尼讨厌咱食这，就是因为会互伊想起甲爸过去啊。唔知影伊的心内阁有偌侪秘密，无互咱知影。是啊。那不是因为看出甲俊杰关系哦，害你护士做袂落去。妈应该是袂敢讲，咱俊杰过一个大兄。哥，妈即摆已经知影我离职的原因甲杰克有关系，伊搁较反对阮两个人交往啊，甚至希望我甲伊分手的。我是要安怎？感情的代志是袂当交别人来替你做决定啦，因为无人会当为你的人生负责。若是对的，你就要坚持啊。也毋过，我嘛无希望我妈为着我烦恼啊。一边是亲情，一边是爱情，本来就真歹选择啦。我非常会当理解你的感受啊，因为我甲文琪就是安尼啊。也毋过，我甲文琪哦。一起决定要做伙来面对，用阮的信心来感动所有的人，不管安怎，拢爱手牵手走落去。我真正足欣赏你甲文琪。哎呦，莫欣赏阮啦，我嘛有爱面对的问题啊。我看你找俊杰参详，无得靠有办法解决，你就免烦恼啊。我看还是莫好。是安怎？伊的个性，还佫有解决代志的方式，互伊知影，就是愈误愈复杂。什么代志愈误愈复杂啊？哦，无啦，我是讲我离职的代志。哦，俊杰啊，既然你来啊，这飞机间哦，我提来楼顶慢慢享用。啊，恁两个人哦。慢慢享用这些浪漫的无人咖啡厅，我都卖做电灯泡啊！真气的。晚安，晚安啊！阿兄，你话，你过来吃从啥？修理啊。嗯，大家拢在改变，有啥物好想？就算是结婚生活做伙，我同款的时时刻刻想你。啊，高公，拄只你甲郑源伫咧讲啥？我都讲，是咧讲我离职的代志啊。
弟弟这个手术不是拢已经办好啊？确定这个这个月底，既然已经确定的代志，佫有甚物好烦恼的啊？啊，我敢袂当烦恼一下我的未来？我已经跟你讲过啊，你的未来有我，我嘛袂让你烦恼啊。未来啊，玉婷，咱都已经到顶了，我一定跟你讲，咱来共行共命，不管遇到什么代志，咱也当做会想办法，做会解决。啊，敢讲到顶，都会当解决所有问题。那是当然咯，爱情的力量啊，是比什么拢较大。也不过我想的不是咱两个呢，是另外一个啦。我也是在讲阮妈。你是讲阿母反对咱做伙代志啥？阮妈对你的背景一直拢真感冒，佮加上即届。伊知影我离职的原因，甲你有缘有关系，所以叫我甲你分手，莫阁继续做伙啦。我知影阿咪是烦恼你的安慰，伊才会反对咱两个做伙。不过我一定会回知影，我会用我全部的力量来保护你。就算是我这条命，我也不爱你为我牺牲性命。玉婷，自我爱着你开始，我这条命就是你的啊！我不可能让你简单就放弃你。你一定要相信我，我想把我和你妈妈奉行咱两个做伙。我希望你嘛会跟我同款，莫遐尼简单就放手，知影无？我知影，我嘛会好好牵你的手，继续行落去。买啥哈？粉肠、粉干、粉蜡笔啊！哦 ，Apple 大小姐，你把讲较清楚诶，害我差点啊走去米大切卤菜给你吃咧。啊，你要买几些？愈侪些愈好哦，无问题。那呢，你伫咧厝诶乖乖等我。我背后就送东西给你哦，好，拜拜。哎，拢在家啦。哦，看麦。你感觉这节图小朋友较介意啊？小朋友物件我唔捌啦，你家拣就好啦。哎，嘛对啦，参像你这款大男人哦，一点啊生活情调都无。什么无生活情调？你知影我感觉什么图案上好看？什么图案？这，我的一片真心。上好是耶。真的是的啊！啊，你买这个小朋友，我买这一片真心送给你。没诚意，上无嘛送一五克拉来看麦啊。我还剩十克拉呢。上好是。不是喏，称称看。哎，走开，恶心。人咧遐惺惺相印，我刷了一只心碎一地。安尼
应该阁无够，我阁看卖。好啊。迄个毋是洪东海啊？洪东海。东海。文清。食拄好。你也来买物件？我认为是干你屁事。东海啊，你讲啥？我来买文具啦。这蜡笔是你替恁女朋友的查某囝买的啊？女朋友？是啦，我替 Apple 买的啊。我听文琪讲哦，恁女朋友查某囝真古锥呢。喂喂，这么成熟你，这是个人话。东海啊，你是讲啥？你今日讲话哪拢像甘老人，我拢听无你讲啥。无啦，我是讲。Apple 真正足高水，足大心的啦。东海，你真正是一个足好的查甫人呢。啊，对待家己女朋友的查某囝，就亲像家己亲生的同款啊。以后伊若是嫁予你，一定足幸福。文琪，我阁有代志要去办，我无叫了，你找我找。拜拜。拜拜。我先生，你不是去替 Apple 买蜡笔，你是走去美国买哦？那这么晚还袂回来？我看哦，归去我家己买好啊啦。有啦，蜡笔我买好啊。也唔过我咧手机拄着。你拄着啥？我拄着伊两个咧手机放闪，过来比爱心赛恩啊！我规个心拢碎去啊！你偷偷讲啦，若无我听无，是向你比爱心。你黄振源一口三搞啊！我看，你要是先过来我家坐一下，我陪你开讲啊。我对伊这么好，我愿意把我所有拢给伊，只要伊欢喜，只要伊快乐。我做什么牺牲，我拢是欢喜甘愿的。啊，不过，为什么我伫伊的心目中，一点仔价值拢无哈？感情那是为什么啦？爱着较惨死，这是不变的道理啊。我无得顾虑遐多啊，一口气，我若是无吐出来，我一定会爆炸的。我要去找文清，讲清楚。洪东海，你，安尼有较清醒无？你敢知影你即摆看起来像啥？落汤鸡？唔对，是落水狗。我拢已经这么凄惨嘛，你搁骂我？我是要提醒你，你看你家己今麦这个形，偌歹看。姐姐，落汤酒，我当然敢看啦。你，大海啊，其实你今麦这款心情。我非常会当体会，因为我是过来人。想当年我离开，巴肚内阁有 Apple， 我嘛足想要找高明陈问个清楚。现在伊放弃我，选择伊身躯边个欧巴桑。啊，不过后来我就慢慢仔想开啊。姐姐，你哪会当想到这么开哈？
因为我是白佳佳，我属于我的骨气甲骄傲，我绝对不允准任何人打败我的自信。高明星无爱我，伊阁安怎？我很爱我家己啊，我同款有才调，互家己活啊真快乐。啊，不过我若是无温琪，我都快乐袂起来啊。所以你一定要转念吗？在这世间无任何一个人会因为失去别人就无法度活落去。地球一样会转动，太阳一样会升起。爱情只是人生小小的一部分，不是全部啊。你哪会当想到这离开啊？我嘛是无奈啊。我又讲倒转来，就算你今麦走去找文琪，嘛无得改变任何的事实。无爱就是无爱，就算你即马把代志闹开，嘛是敢那予家己愈歹看。我之前已经做过一只落水狗，我无希望阁看到另外一只落水狗出现伫我面头前，所以你一定要振作起来。这我拢知影，啊，不过要做真正就困难的啊。更加困难，你嘛爱去做啊？虽然这件代志哦，除了家己，任何人拢无法度跟你斗相共。你的人生够足长的，无需要为着这件代志一直绑在遐。唉，好啦好啦，你想要哭就做你哭啦。有当时啊，加哭几届，无定的就会变较好。啊，若是我甲伊抱插掉是安怎？古高先生 ，Apple 毋是头一届看你哭，伊早已经惯习啊。你讲的你嘛对。好啦，你哦，就伫遮哭哭的。我哩替你泡一杯茶。哎呦，这个月的水电怎这么贵啊？还够有压四级？哦，还够电话钱？哦，哪会安尼啦？谁啊？啊？你变倒啊？无啊，都感觉人忝忝啊，较早困啦。啊，先困下来啦。这啦，有话要跟你讲。好嘞，什么代志啊？哎呀，我伫想讲哦，这几年妈无住伫咱家啊，对不？啊，大概那时候，等到妈吼爱住咱家的这个月份哦，咱还佫提生活费哦，小姐阿因呢？啊，你是不是会当跟因小参详一下？看讲哦，是不是？咱这生活费应该卖提给因，还是讲哦，因减退淡薄啊？安尼哦，咱卖先小省一下啊。袂用你啦，这较早都甲人讲好势啊，都袂用你讲临时临要，你收着无要给人，啊，都变给人。啊，进前咱旅行社生意好的时阵，我是无话通讲啦。啊，不过最近哦，生意无介好呢，敢那是好看尔尔。啊，咱家的生活吼嘛无咧外好过啊。你敢袂用小甲讲者，小吼叫伊小体谅一下啊！哎，这我唔敢讲。我再讲这条钱是咱父母爱孝心呢。啊，你叫我甲明坤阿讲，啊，万一若是父母阿听到呢，别讲你甲你讲，我唔敢去咧。哎，你现在就无路用的呢。好啦，就算讲这条钱吼，是咱的孝心啦。啊！不过咱奈知影讲小姐是不是有摕这钱吼，真正用在妈的身躯顶啊？啊，话搁讲倒转来啦，妈即摆拢住伫小姐迄边呢。啊，你看，啊妈伫伊迄边吼，啊替小姐安尼顾店啦，顾冠军啦。啊，小姐啊，敢有互妈薪水？无啊，对不？啊，你算来算去，咱摕钱互因，因迄边省起来，等于讲呢，因摕双倍呢。我甲明坤啊是兄弟啦，要计较啥啦？
啊，你敢无听人讲过，亲兄弟吼，小妈爱算好命啊。妈即马住伫因迄边，伫替因做代志，啊，佫翻头来甲咱摕生活费。啊，这小安尼算来算去吼，是因较占便宜，咱较吃亏呢。我即个做大兄，吃亏一个安怎？你袂安怎，我会安怎啊？好啦好啦，莫佫讲啊啦。你啊知影明坤啊，因家哦，即马长贴爱用钱，啊，冠军啊佫破病，我毋敢讲啦。啊，无安尼啦，规气甲妈讲啦，照较早共款啦，一人一个月，咱就免佫提生活费哦，小姐阿姨啦。啊，惠丽吼，惠君即马带入门啊，妈嘛应该吼，即孙媳妇吼来小伺候一下啊。你安尼讲嘛，较差不多呢。好啦好啦，我再甲母啊暂时看卖咧。爸妈，阿文阳敢有敲电话转来啊？文阳啊，未转来。我即马拢几点嘛，哪还未转来？阿姨今仔日唔是有陪你去送检嘛？有是有啦，啊，不过伊陪我送检了，就甲我讲公司还阁有代志，就转去上班啊。啊，就算讲去上班，即马嘛应该下班啊。啊，敢咪是讲伊在打行做副总，所以势头变较济。啊，哎、欸，我转来啊。文阳，你下班来哦。安怎？势头真济，足忝的吼。电话这要到啊啦，啊，袂停较无用。我即马阁行做副总的啊，代志有较济啦。哦，哪会安尼啊？爱做的代志遐尼济，啊，工课的时间阁遮尼长着，啊，你身体哪会堪的啦？妈，你放心啦，我无代志。既然你讲无代志，安尼就好。我感觉烦恼，你敢袂受忝？文雅，我想想想要食提拉米苏诶，你敢会用替我去买啊？即马？是啊，即马。你即马啦，搁唔去哦？伊要关门，搁半点钟尔，即马去还搁会回。慧君，我今日有淡薄仔忝，无安尼好无？明仔透早我一起就落去买。哦，袂啊，明仔载我即马好就枵，宝宝就想要食物件，你紧去买啦，紧去啦，老公。哎呦，慧君啊，啊即马拢几点啊？啊，文雅已经足忝啊，你搁叫伊去买提拉米苏，你嘛稍微休困一下。啊，无安尼啦，慧君叫恁爸去买。我迄唔通咯，无啦。我那小可感到迄款，啊头壳戆戆啊，目睭皮足重的，啊，搁再讲我明仔载搁爱开会啊，我先来休困啦。好，我先来休。行啊，吼，拄只搁安尼有精神的，到一句来一句去，叫你去买一物件，咱闹跑，真正是困什么？妈，不要紧啦，我来买就好啦。啊，卖啦，你安尼无闲规工足忝啊，无我来买啦。妈，唔免啦，妈，好闲去买就好啊！哈，你老大人较早睏较有眠，对身体较好哦。你免啦，文阳休困啦，我来买，我来买。妈，不紧啊，不紧啊。哦，啊，那你妈，我跟你讲哦，迄是桥头对面一间，不是正面一间哦，啊，唔通买唔对哈。多谢你。知啦。阿西你哦。哎呀，你妈对我有够好呀！我来电显示，奇怪。喂，请问你要找啥？喂，你敢不讲话？我要切断啊！你到底要找啥啊？你这变态，到底是要创啥？打电话阁无要出声，还准讲安尼，只好爽。
佮佮卡来哦，我报警哦。傻逼，是我。蔡师，是你啦？因为我拄则接到一通无讲话就奇怪的电话，老孙讲佫是伊，唔知。无讲话，想开。我唔知啊，无来电显示。伊要无来电显示，想我卖车。袂用的啦，啊，万一若是要找我表演的人要安怎？哎，不要紧啦，你免烦恼啦，这件代志我家己处理啊。啊，你打电话来什么代志啊？后日都要去阮家佚佗啊，阮遐房较济，严格你放心，防蚊液我会替伊穿。你讲过啊，我知影啊。哦，啊，搁有啊，最近日头较猛，你皮肤遐尼白，唔得拍乌去。你平常时啊用什么防晒乳啊？替你买啊。我是甲你讲过啊，不要紧，我家己会当准备，你免烦恼啦，我专工敲电话来。你是不是有什么代志要跟我讲啊？我敢袂当拜托你一件代志，阿叔等等去，我妈妈对咱的关系。敢不敢麻烦你，嫁做是我女朋友。你要我嫁做是你的女朋友？欺骗你妈哦！我嘛真心希望，我刷到本登去给伊看。卡说你愿意跟我斗三工，以后我妈都要离婚我。安哥，我嘛知影你伫阮遐做义工，对你印象嘛真好。你若愿意讲你是我女朋友，一定会相信的。还是我知影顶届伫婚纱店是我唔好，我有欠你人情。啊，不过即届你叫我欺骗你妈妈，我感觉无啥妥当诶。我妈妈算误会啊，她说讲善意的谎言当让伊欢喜，这嘛是好事啊。我保证，就当去的时阵，咱继续是男女朋友，等咱回来，一切都会有正常啊。啊！不过告诉以后，你妈若知影真相，你敢确定伊袂生气？你放心，我妈那边我会处理的。你唔当袂记啊！离安养院，我上乖都是，但我阿公阿妈怀疑啊，对不？好啦好啦，勉强答应你啊，算是还你人情咯。多谢你，还是拜托你啊。阮娘迄阿囡仔断做两过啊！哦，拄到这一通足奇怪的，我拢无要讲话啦，啊就受气啊，啊就无啥会去弄着，真变干的。诶，是毋是顶下甲你分组的人敲电话你的啊？我嘛是安尼想啊。诶，我大概起码知你住咧倒位，搁知你电话号码啊真危险的，我看是毋是先去报警啊？对啊，足恐怖的。啊！不过过两天，我要甲蔡医师去因老家遐，等我回来再去报案啊。好啦好啦，啊，无安尼嘛唔是办法咧。哎，爸爸，啊，顶摆你敢有看见我放伫块拖鞋底有根手环？什么手环？就常常我去表演时阵会挂迄个啊。你手环呐，放喺拖鞋内底啦。啊，就顶摆迄珠珠无替伊落去，我想讲用这强力胶给伊粘起来。啊！等伊打了后，摕去房间啊。差不多，你该想看卖，看你最后迄个物件放咧倒位。哎，少年囡仔，你若敢把共款来无头神哪里啊？乖。是啊，你摔跤安尼哩。嗯。爸，甲你讲哦。嗯。我
感觉吼，爸即摆哩碰碰伊啊，做嘉宾吼，真正做嘉宾真正有一个撇步安尼，这真内底真侪真大学问嘞。嗯，我看你哦，去碰碰伊遐上班了，规个拢无共款哦，加足精神嘞，嘛较笑啊哦。啊，不是感觉差不多，我是感觉吼，我即摆做嘉宾安，感觉足适合嘞，我做了嘛，感觉。有当作顺手啊！哎呦，等你当时啊做人客礼貌，人客礼貌呢吼，你表情看个足满足的，我感觉足欢喜。来，带我做一下你哩，来来来。好哦。哎呀哎呀，苏西个手机拢无在。那一回来都喊到大细声啊！啊，真正是。文英，老公，起床了。嗯，今天困了。老公，妈刚刚在楼卡咧叫人呢，可能是蛋糕要回来啊，咱做伙落去吃。嗯。今天啊，今啊。嗯。头上那个淡米路，外口在落雨呀。是啊，啊你不在雨伞啊？哎，哪会这么糊涂？我问恁呢，我伫咧外面饲电铃，饲规半晡拢无人来甲我开门啊。妈，歹势啊，我拄则咧困无听着。啊，回滚你！啊，我咧泡澡啊。啊，我搁有挂耳机咧听音乐啊。歹势啦，妈，我睡觉也无听着。恁爸是睏去都唔知影人呢，我是规个人徛咧外口，人甲规身躯湿糊糊，你来甲我泡澡听音乐，啊唔着好加载文具转来，啊若无安怎，我就要出门啊徛咧外口安淋规暝的风。歹势啦妈，啊我唔是超工无爱插你个啦，啊是讲你哪会袂记早说事啊？啊若无你会当卡手机互阮啊？啊就是因为啥物拢无做，才饲着你。哎呀，所以啊妈。你后摆哦，就要把手机啊、甲锁匙放伫个身上啊。啊，若无后过你，我甲文扬若拄啊好困去，啊文琪佫拄啊好无转来，你毋着无倒入来。好，慧君啊，哎，
是你讲你要吃提拉米苏哦，哈，你若无吃会困袂去哦，我唔知半暝去给你买。啊，你无甲我说大声，电灶过来讲话，你先。哎呦妈，我是好心的甲你提醒呢，你是发什么脾气？我到底是倒位讲唔对啊？哦，无代志无代志嘛，即马拢倒来带，拢无代志啦哈。啊，提拉米苏我嘛要倒来啊，哥，紧菜给大嫂吃啊。哎，对对，妈。对啊，坐一下嘛。这提拉米苏哦，马上我去买呢，绝对最好吃的啦！好好，慢坐起来，来来，坐坐。真袂歹啊。哎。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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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妈，我想想，搁食袂落去啊！我也是莫食好，我先回去房间休困。不然你陪我去。过去。妈，我之前出过遐尼侪代志，倒一间毋是这个救我。那不是因为伊，我早就无命。我爱伊，其他人我拢无爱啦。你今仔为了张姐姐跟我变面就对啦。哎哎哎，恁我囝有代志好啊讲，哦，凤鹏啊，莫讲气话啦。你叫啥啦？我张静杰哟，你搁要话我会怪？好好好，后摆个代志我拢袂管啦。是啦，啊你。你都有迄个嘴也无迄个心啊，对不？我嘛请你亲爱玉婷，啊，不过你另派讲这话，你离啊得亏嘛？不是嘛？你看伊为了张志杰，伊规人动怣去啊！我讲话拢无咧甲听，无咧甲信道啦。我这无咧，是我讲话你拢无爱听。叫罗姐来，好。阿姆啊，今仔日眼神足晒哦，是多谢爸爸惹你受气啊！我甲白青哦退出你啊！是啊，看是要来看报地，还是来教人啊？只阿姆一句话，我绝对死命必答。你莫阁讲啊！我甲我妈咧讨论代志，你先转去。对，讨论什么代志？敢唔需要我出意见啊？无啦，出见嘛无什么代志啦，阿咧碰碰然后搞操烦。啊，拄则讲一挂气话啦！我唔是在讲气话，我讲的是心内话。无肯同我问你啦，你嘛是做人的是大人啦，总讲是你啦，你敢甘愿将你的事实交予一个七头人？玉婷为了俊杰，连白衣的头路都无啊哦！啊，倒来不管安怎，不管发生代志、发生意外，恁这个身体就对我啦。关系这点啊，我已经有准备啊。来，你拍开看卖就知影。你的笔记？这是我的本命局，这代表啊，我这一生会得到款势。只要我站出来发声，就会有人替我做代志的。不管遇到什么风险，拢有贵人相助。凤凰，啊，你讲话遐尼详细，你敢看有啊？佮讲的，我做唔敢报呢，连这我都看无，我唔搞变人。哦，阿娘，你去看一下，你看我迄副车景啊，啊，天干是地支，这是标准的听无好红色。而且啊，我这八字啊，并无偏财星啦。啊，这人袂坏，对太太嘛是真尊敬的。对嘞，吼、哦，这你看阮杰哥等煞七年就知啊。若是我吼，女朋友拢活过二十个啊，伊搁咧等刚一个啊。凤凰，看这俊杰这个八字吼，这财气真旺，而且这个相官搁是神，哦，真好嘞，哎，这是大富大贵的命，那是真啊假啊呢？连这也要研究哦。无啦，这算浅浅啦，我小可看有啦。
我承认啊，我工作的背景真复杂，不过我的背字啊，我有贵人，而且我可以当得到款式。搁再讲，我听阿母搁有富贵命，我真正想无，为什么你要反对玉婷跟我做伙啊？啊，八字好又搁是安怎？八字好就袂破病，八字好就袂发生意外，是毋？八字上好就是古早的皇帝啦，啊，不过皇帝吼，嘛常常叫奸臣害臣呢。阿母，你安尼讲无唔对，这不管是命好还是命歹，只要是人活在这个世间，拢有风险，下一秒会发生什么代志，咱拢唔知呀。你没有叫歪理跟我讲啦。因为你的身份、你的背景、你所见识的人，跟阮这平凡人比起来，你就是比阮较危险就对啦。这点我承认啦。也不过，我即马同款阁有真侪前辈，活了好好，这嘛是事实啦。妈，我这个拢已经提个过嚟给你看，你敢袂当卖阁阻挡我的感情？至少卖阁逼我去相亲啊，好不好？阿姆，自我出世的，阮阿妈就讲我是天公阿囝，请你放心，玉婷对我一定会平平安安，我绝对袂让伊为着我受到任何一点仔伤害。是啊，阿姆，啊，你嘛是媒人啊，一定希望吼用情人终成眷属嘛。就是讲啊，啊你若是硬要跳煞这对家伙吼，安尼是造孽啦。这卖拍歹你金牌媒人簿的名声啊！伯母啊，好啦，有少年人吼，一届机会嘛，唔惊看卖啊嘞。伊也毋是讲起嘛，随时都要结婚，那你答应啊，对不？妈，拜托你啦，你一定嘛捌谈过恋爱，知影迄种爱一个人的滋味。你都成全我甲杰哥好无？你莫再讲啦，无论安怎，妈妈无可能答应啦。李白，翡翠，你找我。慧英，这财务报表顶面有一笔500万的政府支出，还是进什么款需要500万，我哪不知呀？而且咱公司的规定是，这个月汇款后个月结，然后开两个月票。现在这笔500万都要付现金吗？咱采购部的经理甲阮阳讲，有一个厂商有一个货柜，啊要出口泡面，啊结果这客户取消啊。啊伊讲只要咱付现金，咱得用提3折优惠，所以我甲阮阳评估了，应该是会用获利3倍，我就决定甲伊买落来啊。恁哪会当无经过我的同意，大叔大姨私底下开遐尼侪钱去买泡面？无代无志。虽然一火贵的泡面，敢讲你认为这代志有遐尼单纯？哼，我甲文扬又了无唔对啊！那是好你知影，这笔生意一定是做袂成的啦。咱采购部的经理讲，这厂商哦，敢若有合作过，是袂有啥物问题。就算是合作过的厂商，嘛是有可能会出问题。恁敢有去查清楚，这批货是安那无法度出口？是毋是检验无符合标准，才会去用退货？啊！若真正无啥物问题，是安那对方会这么着急，买现金交易？美春，我知影这毋是一个小数目，啊，不过咱会用摕到3折这么好看的机会，我是真无敢那想到的，这有啥物好考虑的啊？钱敢付啊？早就付啊！啊，而且泡面拢伫咱咱仓库啊。我是袂放心啊，我只好过去仓库看卖。你去通知郭副总，过来仓库找我。好了，我今麦来去找伊。
这个啦。我唔知遐个泡面叫人改过标签，拢是过期的。拢是因为恁大主大，即摆害公司白白损失500万，我才看恁要安怎处理。你唔是讲这个代志，是蔡刚部的经理牵的线，啊，经理即马人呢？我拄只去蔡刚部问过啊，迄个经理今日无来上班，我看伊的手机啊伊无接，根本找无人。我想，伊一定是共犯，早都有预谋的。无猜你过去是一个律师，别人有心设这个局，乌坑要让你跳，那不是因为你贪心，那会叫我骗去啊？文雅嘛是好意，要来替咱公司赚钱。谁知迄个采购部的经理来神通外鬼，联合外人来骗咱公司的钱，啊，敢比较找无人，这嘛袂用怪阮啊。你着跟人遐提下责任啊。先莫讲恁去买着过期的商品，恁两个人要进货，唔拿无照公司的流程，搁私底下去交易，干那凭这点，着违反公司的规定。照你讲是爱开除，搁爱赔偿公司的损失呢。就算我甲文雅害公司损失这笔钱。这公司的状况，还不是赔不起啊？这不是钱多钱少的问题呢。你是公司的财务副总哦，你若无照公司的规定，而且还挪用公司的钱，这才是上大的问题。这次500万，你感觉无算啥？那你后届呢？总经理，请你别怪老副总，这次的代志是我一个人唔对，我愿意承担所有责任。本来就是你的责任，那不是因为你贪心。奈害公司吃亏啊！是嘞啦，我唔是刁过伊，这么大的代志，唔是讲一句失礼就会当解决。我一定会报告董事长，要安怎处罚你，就等伊回来再来做决定。拢走了了啦，做生意哇，做一个乌汉子啦你。这嘛是用切的啦，唔是用迄毒的啦。吼，连这都袂晓，是要共学做卤肉啦。啊，好，卖切啦，卖切啦，这切来是啥啦？啊，一块肉安尼好哦，你切到歪瓜裂枣啊，啊？哎对，啊，是要哪卖啦？啊，送人吃，人就不会吃啦。我甲你讲啦，这工夫唔是三工两工你就学会啦。摆摊做生意，要做起来，哎，啊，全家伙拢爱甲你斗三工。啊，讲话要学做卤吧，我就叫门娘去市场买只上好份的肉等候你学做。啊，做甲咧不得不吃，我看哦。恁哦，无适合做这道的啦。啊，平常时伊本钱就无伫遐扫脚，脚手有是有较慢顿啊。也毋过伊真有心要学，你分一点仔时间啦，伊袂互你失望啊。哦，啊你吼，我就较有信心啦。啊，伊遐做到这款办事哦，我看到吼都好我无啦。对啦对啦，我就是无才调，我就是无。我就自己人叫夹噶。哎，文静，文静，要做啥？你要做啥？这群糟糠吼，我会当徛起的所在啦，我出来啊，喘一口气啦。你干哪？文静，文静，我叫你出去，你又莫搁甲我提埋。爸，爸，歹势啦，文静最近心情无好啦。有啥物资格心情无好啊？啊？啊，咱大家徛在要遮拢为着啥？遐拢为着伊呢？心地发嘞，啊，发嘞，做伊出去，好啊！嘴你两摆，另摆搁甲我求，嘿，咱我嘛，我要嫁伊，我著爱看伊的面色。我高明坤嘞，著是好肉收银宝的。甲你讲煞未？你嘛较少听多，啥挡会牢啊？挡袂牢。当拢是我咧学山的时阵啦，迄师傅是一条金条哦，藏在咧边啊咧。我菜是切无好势，做了无好势，也金条顺着来咧。
你也看，看到伊这個表现，我敢有冤枉伊哦？爸，文静真正下决心要学啦，伊嘛知影伊无退路，伊嘛就想要把爸的手给学起来。伊想要用家己的双手，互我甲冠军有一个安定的生活。你可以哦，我看你较卖想的啦。伊若互你会当我去哦，你就免去恁阿爸恁营销哦，啊吞吞遮尔济年啦。你嘛煞袂哈？哎，囡是你生的呢，嘛是你教的呢。啊，囡憨蛮哦，是做老爸嘛，敢无这任性？啊，就是因为我生啊。啊！我骂秘书，敢那骂我家己啊！啊！你若准讲我心肝来偌好过哦？哦，啊！你骂来骂去，讲来讲去，都是你骂我。啊！我啦我啦，阿母啊，我唔是这個意思啦，我是看伊做甲不得不吃咯，我看到哦，火都要夹起啦。时代无同啊啦，明君啊，即个手机啊，就当看电视安尼。哦，你搁讲到嘴甲全破呢？啥物你学西啊讲的是师傅拿钉条在身边，你凭什么用安尼甲教？我阿你讲啦，你哦，甲你囝拢同款性地，唔是用骂的吼，就做会来啦。我阿你讲啦，那文静啊吼，伊做代事有较含慢啦，有较慢，也毋过伊是咱国家唯一调低吼的囡仔啦，伊哦。伊只要决心要甲你学，你若无小心话，伊若毋是讲有落火焰，直接逼甲走无路。这个咪甘愿的少，啊？你嘛小较自卑咧，莫呢吼，伊尊严我提托较大，安尼敢对？阿母啊，啊，敢讲我都爱轻声细碎，安尼甲拜托哦？我是无安尼讲呢。你敢捌听人讲，人生路途都谈拢会晓啊？就，你嘛少一个时间互伊者。啊，伊是我的囝呢，啊，我都唔相信讲伊拢无去整着我。有，伊有整着你，整着你歹性地，整着你大脑空。阿母啊，我是较急性尔，你咧？急性尔，你会咧？你唔是一直想讲吼？看人接你手艺无？我都传你手路材，你甲传落去无？以前哦，你叫因兄弟讲落去学，哎，两兄弟拢无爱。是这几年哦，文静安尼想通啊啦，伊干嘛要落去学？伊嘛是讲开一间店哦，看伊当讲安尼，店干有名声，下干有出名，互你有面子啊，对？佮你看啥？我是讲唔对哟，爸，拜托啦！我真心希望你会当甲阮牵绳，甲阮斗相共啊！爸，好啦，煞煞去，煞煞，煞煞去！你若阁无煞，我就真正要生气。叫伊入来啦，啊，你甲伊讲哦。因阿嬷吼，要等要吃伊煮的卤肉啦，阿嬷吼，因阿嬷等伤久啦。哦，好啦，多谢阿嬷，多谢爸，我去叫伊哈。那，快走。无啦，阿姐都别阿囝啦，来，跟上。心情有较好无？就好实在啦，我感觉我什么代志拢做袂好呢。我知影你用心，安尼就够啊。啊，不过，文静，每一个人拢有头一届啊。阿爸就是希望你会当接伊的手艺，先把小吃摊做起来，刷落来会当。开餐厅、开饭店啊！我知影你在安慰我啦。我对你有信心啦。不过，我对我家己一点仔把握都无，
那认为讲我一定会起来，因为你有讲过啊，你讲哦，这届绝对袂用的失败。为着家，为着冠军，你要有信心，你嘛要对你家己有信心啊。啊，多谢，多谢你对我有信心。啊，不过我，哎呀，假使你若是即马放弃，你叫我甲冠军要安怎？啊，拄则你无听到，爸啥那骂我的？迄是因为爸用上悬的标准伫咧期待你。伊希望你会用伊伫上短的时间，家己的手艺学起来，而且用这么严格的方式对待你，你应该哦感觉欢喜才对。你想看卖啦，爸遐尼无闲，你若是无迄个才调，伊是安怎爱浪费时间教你？爸的苦心哦，你拢无体会到。不过拄只伊甲我骂甲，我拢害我家己，是毋是即世人啥物代志拢做袂好啊？闹迄个头壳去体会伊苦心。你是几岁人啊？敢若囡仔共款的。